丁瓦有位移，没位移的带虚弱对鞋没什么用，这波的话直接推线，推完线的话我们不用急，先去做个眼。第一波的话我们把线推完，先去 F6 这个位置做个眼，我们眼的话只要在 F6 用到了就已经赚了，知道吧，我们可以看到对面打野的一个动向就可以了。第二波线推完的话去游走，正常来说的话第二波线推完我们是回城嘛，但是这一把的话不一样，这一把的话我们家情侣比较弱，这第一点。第二点的话卧鱼打乌鸦也比较有优势，但盲僧的话在下半区卧鱼不太敢压的，盲僧在下半区卧鱼敢压的话盲僧都会去抓的，所以说正常失误对面的话都以为我们要回城，这个时候我们直接往上走。我在路上，往上走，我来了我来了我来了，兄弟能打吗？打起来打起来，我在我在，我可以过来打你技能，别着急别着急，我在我在，我要点时间，我打瘸子去了，我就打点血量，我上个点火打点血量，可以了可以了，走走走，我有风墙，走就行了，没事没事，你们吃果子吃果子，还有果子，我回中路了。卡丁 miss， 哎，卡丁在我这，蓝翔来反野了，秃头，我有风墙，不着急，我风墙差一点，我现在有了，蓝翔打不到我，我击飞了。杀他杀他，nice nice nice， 对面都没技能，对面都没技能，卡丁不在的，三打二三打二，加油加油。这一把就很舒服了，卡丁来野区打架，卡丁来野区打架，他们直接炸了，这波南枪才两级，南枪打完红就过来了，笑死我了，南枪这波打完红，他打完红就过来来上路，野怪没刷，野怪没刷，想反野，然后反野的话又被打死，这一波南枪直接爆炸了，盲僧拿两个头，南枪玩不了了，直接压了一千块。至于我的话，我一毛钱都没被压，我一毛钱都没被压的同时，这把的话前期节奏已经起来了。搞事的节奏，知道吗？你像男枪加卡丁这种英雄，你让他去发育的话不太好，就是你把事情搞起来，哪怕输了你要搞，知道吗？你如果说遇到男枪卡丁你不搞事，我说句实话，这两个英雄发育起来很难处理的，知道吧，特别特别难处理，所以说我们只要正常的来就 OK 了，三分钟会刷核桃果子的，这波的话不用急，我五级了。双人路有交技能吗？双人路我现在跟盲僧走哪都能杀的，盲僧你要不再去上路一波，把这个版本抓上很好抓的，我可以过去的，瘸子没闪现没位移的，你去的话我直接杀的，我可以来上对面，瘸子交闪了没兄弟们，拼一下，我在路上，过鱼没大了，盲僧下去了，双人路小心点吧，盲僧下去了，这波南枪不知道去哪了，这卧鱼的话有点猛了，先发育吧，我去吃果子了。盲僧，我刷你主 F6 啊，这把有点穷，游走了两波，有点小穷，刷个 F6， 不然龙团拿不出两刀。OK OK， 我只要一组，我只要一组，我只要是要五分钟之前把两刀买出来，两刀买出来的话就好打了。卡丁 miss 了，他往上面去走了，小心一点。先打呀先打呀兄弟先打呀，我回家了，注意危险，我刷个两刀再走吧，这波龙还一分钟，我猛刷一下，那个中路 miss 了，卡丁又虚弱的，我可以来上路盲僧，我可以上去，我在路上，没事你先刷野，我可以先落位的，这波看一下，打起来打起来，泽里打起来，我们都来了我们都来了，留不到留不到算了，不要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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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伤害不够，不要越，荣耀刷了不要越，看蓝枪，完了我被沉默了， nice， 我刷个钱回家亮刀了，蓝枪没闪，卡丁没虚弱，卡丁没虚弱，蓝枪没闪现，很赚了，还差一点，我再刷波线，我再刷波线，我毙了，先锋小龙我都能来，先锋小龙我们都很强，一个都不用给的，他们这把不配拿支援的，不过这个卧鱼有点狠啊，卧鱼稍微有点狠，注意一点就行了，我在路上，哎呦这卧鱼还挺浪的，乌鸦咱不行就冷一下吧，乌鸦我去先锋了，乌鸦你别回别回，来来来你相信我你相信我，
你这波直接，你这波等我，等我到你直接去死，你等我到你再死，等我到你再死，等我到你被咬住直接死，死完之后我全杀，打先锋打先锋，乌鸦走走走走走，你去吃技能，你死就行了，你什么都不用做，你死了之后我全杀，雷霆八月斩 ，nice 兄弟 ，nice nice， 我去杀卧鱼，中路守一下，我去杀卧鱼，我去杀卧鱼，我一个就够了。哟，老卧鱼还不走，你把我当乌鸦的啊，把我当乌鸦是吧，弄死你 nice， 南枪拿了先锋，卡迪没闪，南枪没闪，卧鱼没交闪，不着急，乌鸦主要是有点弱，要打上面，他虽然说是法坦，但是暂时的话还是有点猛，我其实也打不过这卧鱼的兄弟，你上，你现在舒服了，你换上去你舒服了，我现在要遭牢罪了。你发育吧，我也发育了，回家买个装备。这波的话，直接来个，他们控制不多的，来双铁板鞋扛一下卧鱼伤害。卧鱼现在伤害有点太高了，扛不住，主要是卧鱼太猛了。秃头，要不你来下路吧，你帮一下我，帮一下我，你不用去帮乌鸦的，你帮乌鸦不行的，他不行。我不能炸的。这卧鱼他咬住我就走了，他还能破盾的，恶心的不行。我操，这什么伤害呀？我铁板鞋啊！你来中锋前面。龟龟，这卧鱼，他但凡有个闪现，有个大招，我感觉秃头也没了。兄弟，要不你还是来下路抗压吧，你现在待会儿把卡丁再养起来，这一局两个爹我可吃不消啊，你再发一会儿吧，我把这线收了。不是，你以为不是谁都能欺负我吗？南疆跑了，老小子的，我两刀砍死你。那南疆跑的还挺快的，南疆 miss 了。这卧鱼好像在我旁边，哦，南墙在我旁边，不是卧鱼。我想吃这个来，能吃能吃。能来吗？我感觉我们两个好像也打不过呀，兄弟。会被换一个。我中线，我中线推了，中午往下靠，我中线推了。没事没事没事，这波卧鱼没咬，没他技能全没，技能全没，技能全没，没有一个技能这一波，全 CD 了。雷霆八月斩，兄弟赶紧打死他，别让人头，我怕被秒了。我下靠了，这波先把下塔拆了吧，秃头别走了，再走的话这把节奏真乱了。我操，什么情况，还有这么多人。没事，我们人多，我们双人路推完可以过来的，五包三，我们人多，我先把这风雨打残。可以了，我大招十秒不行啊，兵线不够，不是超级，不是炮车兵，这把真难打兄弟，这卧鱼太肥了，这卧鱼能把我命给咬掉，真的太恐怖了。推中推不了，对面一个卡丁就能守，现在主要是不好越塔，你们知道吗？以前的话像这种优势啊，随便越塔的，像这种优势直接爹呀。我操，什么东西呀，这卧鱼咬住就死，我铁板鞋呀、啊！我造你个猴子！本来我这把爽局，卧鱼没大了，哇！复活艾登酒，咬住就死啊！跑都跑不掉。我都不知道怎么跑，我这波团战打得漂亮，但是我这波不在，这波打得真漂亮，不骗你，这波我都感觉四打五能赢，有机会赢，因为这波打得太漂亮了。这波卧鱼跑了，我就上路推塔了，我真受不了了，本来这把又是我的爽局，这卧鱼直接给我咬晕了，爽不了一点。这波不着急，先把上路塔拆了，卧鱼来找我了，我吐了，我真吐血了。
哎呀，我走，别闹了，我走啊！快，快来救我呀！快呀，秦局，这人有问题。有大吗，秦局？我不敢上啊，他咬到我直接走的。没事，卡丁我能追，风女我能追，我能追风女。我追风女，看我。这波风女死了 ，nice。乌鸦猜下，乌鸦猜下，这卧鱼在针对我，你们知道吗？这乌鸦去哪，它就不去哪。这卧鱼在针对我，好恶心啊！我一拳打死这个卧鱼。我想吃塔，他不给我吃塔，他宁愿养乌鸦都不养我的。我打不过吗？我怎么打得过他呀？他咬我就死了。我满血被他咬一口，我直接死，我都不知道什么玩意儿。13-5怎么感觉没优势？卧鱼太狠了，知道吗？正常来说，这个时候我已经起飞了。我正常的时候这个起飞，对面上单正常发育，不可能打死我的。然后我带线，我带线带节奏就赢了。雷霆霸月斩，我一拳打，哥。我在路上。我铁板鞋，兄弟们，真没开玩笑。他咬我一口，我差点又走了，我都不知道什么玩意儿。我回家买个红水晶，我回家老老实实买个红水晶。太吓人了，兄弟们！有在打大龙吗？我都没看到。这把火龙地图，我来的还挺快的，我比卡丁快。大龙拿到喽，吹起来！雷霆半月斩，像个日本一样，还上个虚弱。这么喜欢救人，哟，救到了，飞起来，这我不着急，1600，好啦，我还有永恩，这把有永恩，看错了，这中塔都不好拆，好像中塔过了，我们阵容往后面打还可以，我有风墙，对面拦不住我们拆塔，拆完直接走，回家买个装备，我这把正常出装不会这么出的。我这把出个红水晶是真救这个卧鱼，我是上了拆塔了。主要是我发不了力，你们知道吗？我能发力的话，这把就不会那么难受了。我被这卧鱼克住了，这卧鱼找我被他限制住了。我被他限制住之后，我队友没那么好发力的。我这个时间段是最好找机会的，蓝枪来抓我了。这波卡里面虚弱的，等他过来。怎么还有两个？吹起来，丢下。先退一下，我有推力棒，一 Q 吹起来，雷霆半造大招没接上，我这波闪现躲下伤害，然后泽利来了，我准备接回去的，不过我没助攻啊，我这波打了一坨技能，连助攻都没有，这好难受。哟，你个瘸子还放陷阱，我没打到他呀，还行，我可以去拆上路，我把上路补拆。算了，我直接回家了。我们家这四维鹰也打不过卧鱼，四维鹰打这个卧鱼也要被打昏。我直接燃烧宝石了。四维鹰，我现在终于能理解四维鹰为什么对线一直被越塔了。搁谁谁不迷糊啊，兄弟们，真的搁谁谁都迷糊。四维鹰开局越塔越到懈怠，一点道理都不讲。我们家乌鸦死3次，剩下2次是我替他死的。来野区打架，秦女，来过来，秦女过来，来呀，快过来，他在打我们家的红，我忍不了。雷霆半月，哎，我大招怎么老放不出来呀？我急了，雷霆半月斩，我还活着，没事，一切都在我逆鸟之中，对面都没血了 ，nice。这波小农可以拿。泽利你可以去拆塔的，你不用管，我和秃驴就好了，我带线去了。对面卧鱼很肥的，你小心点，我都会被秒，兄弟你小心点，他那个红怒可以把你盾破了的。哇，舒服了，终于没看到卧鱼了，清静了。卧鱼不在，他们去招老罪了，知道吧？我回家买个装备，我就哥
我跟你好好说话啊，我跟你好好说话，哥，别拉扯了，救我情侣，救我救我救我，我手都不敢还的，你们看到没？我怎么敢还手的呀？我手都不敢还，我吓得尿都滴出两滴来了，我真的手都不太敢还的，我直接跑。我被他宰了两次，我太有印象了，我的铁板鞋都是为他出的。这波鱼拉扯好强，我只想来一句你不要过来啊，我这波真慌了，正常我不会这么出 Q 的，我这波是真慌了，我被他搞得好慌啊。红娘挡下情侣打风雨干嘛，雷霆霸月斩像个日本一样，这波不着急，日本来路 nice，一波了，我回去把这个卧鱼宰了，兄弟们等我一下，我必须把它宰了，等我一下等我一下等我一下，我这口气一定要爆，等我乌鸦乌鸦，我来了乌鸦，你等一下，我今天这口气我咽不下，这个鱼呀，来跑，谁说谁孙子，来跑跑跑，我今天不把你宰了，我怎么拆了呀，我要报仇啊兄弟，我被这卧鱼咬昏了。